大家好，欢迎收看11月24号的大花莲地方新闻，我是石玉兰。一起来关心的是，为了因应防灾以及救灾的工作需求，红十字会四大队120位的救灾队员日前特别来到了花莲进行年度全体复训，运用花莲特殊的地形地物来模拟救灾训练，希望借此强化队员们协助救灾的能量。红十字会的救灾队员集结在桥面上整装待发，听取教官口令执行吊挂，完成救灾。这是红十字会日前一连两天在花莲所举办的救灾队年度全体复训，集结来自全国北中南东四个大队120名救灾队员，在花莲县消防局18高地、木瓜溪沙洲及同门大桥等地，运用特殊地形地物模拟救灾训练。最主要呢，我们在训练的前半段，我们将这样子的一个地震建物倒塌可能发生的这样的一个破坏切割救援的相关的技术我们来运用。那我们在训练的后半段呢，我们是模拟可能因为溪流的暴涨或是一些豪大雨所造成的这样溪流的一个人员的受困所以呢，我们来到这个现地呢，我们来进行整个垂降固定点的一个确认。那更困难的是要将患者可以做这样子的一个搬移。其实在这前后段的所有训练里面呢，我们花莲在这几年的一些大型中型的灾害里面，我们很常要复习这方面的训练所以由消防的教官来指导我们那我们红会的弟兄呢一起来搭配做每一年度的这样的全国的演练是非常难得的机会。不管是在107年的0206大地震，还是今年的0402太鲁阁火车事故，都可以看见红十字会黑三军的救灾身影。更令人敬佩的是，他们都是来自各行各业无私奉献的民间志工。好，因为呢，红十字会强调的是一个奉献的精神，一个志愿服务的精神。所以呢，我们这个队伍主要说是志工组成，但是呢，这些志工呢，一定要接受专业的训练啊，因为这个不是说我有那个热血，我有那个热情就可以的，一定要接受训练。那因为大家都有工作，甚至有事业，所以呢，我们都是利用周末的时候来做训练。除了初级的训练之外，还有进阶的训练，然后呢，还会有所有的救灾队，北中南东的救灾队员，大家集体的训练。这方面呢，要培养各大家的一个默契。有鉴于近年来花莲面临多次灾难发生，红十字会也特别将这次的救灾队全国复训仪式到花莲举行，首要目的就是希望能强化协助救灾能量。而花莲县消防局也派遣花莲特搜大队长简宏成及特搜精英担任教官团队，将精进的知识及技能借由定期训练传承下去。记者许丽琴、秀林香报道。